好，欢迎您回到这个节目现场哈。刚刚这个明显说，这个柯文哲是不简单呐，头考够巧的哈。不过今嘛好友别个有没有招无了哈？老师你安看？刚才明言说柯文哲说啊，我当总统我要开放陆生来台，现在不是我们没开放哦，现在是中国不让他们的学生来台湾哦，特别在疫情之后，因为怕什么？怕这些年轻人被台湾影响嘛。你看他现在这个虽然疫情趋缓，他是限制人民出国旅游，为什么？因为会把外汇带走。中国现在需要的是美金，所以现在是他在设限，不是我们在设限哦。再来，他说赖清德说政治目标走进白宫，柯文哲说失去国格，这什么失去国格？我们去当然是跟美国平起平坐嘛。然后他说啊，这个难道我们不是要选美国的州长哦，不要应征白宫的外佣？那我请问你柯文哲那些两岸一家亲的言论，那民进党会说你是不是要选的是台湾特区的特首呢？你是不是要当中南海的仆人呢？没有人会这样讲嘛。所以我觉得柯文哲这种他就要偷换概念。用这个概念就是说，我们不要当美国，而且他今天讲，他说台湾是中美沟通的桥梁，不是对抗的棋子。他跟侯友宜讲的一样哦，我们不要当强国的棋子哦，要当沟通桥梁。请问一下，中国跟美国本来就有沟通管道嘛？你看这个美国财政部长耶伦也去了北京，美国的这个国务卿布林肯也去了北京，他根本不需要透过台湾嘛？台湾有什么条件作为中美沟通的桥梁？我觉得柯文哲真的太天真了，他对国际政治到底了不了解，还是说他完全是呼应中国的说法？因为中国就是说嘛，美国不可靠啦，台湾不要当美国的棋子啦，台湾不要当美国的马前卒啦，台湾美国就在把台湾拖进这个两岸的战争的战场啦。柯文哲讲这个话哈，讲不是要应征白宫外佣，这个话其实中国跟深蓝了听了就是很爽嘛，就台湾就是他意思说台湾就是在当美国的佣人嘛，帮美国人在那边扫地嘛，擦桌子嘛，台湾就是美国比美国第一阶嘛，这完全是以美论嘛，华裔美国论嘛。讲这种话，年轻人可以接受吗？所以你看为什么葛莱仪说，他说柯文哲因为受北京比较熟悉，是北京支持的，柯文哲骂说你有什么了不起？谁理你啊？你觉得你多重要啊？直接对这个葛莱仪这样痛骂。所以我真的觉得你柯文哲，你已经被美方认为你就是亲中派。那这样子下去的话，这个总统我必须要讲啦，只会把台湾带向特区化，带向香港化，我觉得是我们大家要拒绝的。所以明显你在这一段访问的时候，蓝军网友的反应怎么样？柯粉的反应怎么样？留言挺柯的很多啦，我就说，当然他也是相对的是流量密码啦。我觉得他的两岸论述跟国民党相对的趋近于，甚至有一些论述是蓝军基层深蓝那一块非常认同的啦。所以今麦国民党较凶，好不好？嘿啦，所以较凶啦。我认为侯友宜不会这么发言啦。是台美之间当然要维持友好关系。所以你现在很佩服柯文哲哈。没有他过去说他墨绿，他现在讲的是深蓝爱听的话。本来一公股的一公就说不要讲说他用那个词，我觉得太重了啦。可是台湾必须跟美国跟大陆维持友好关系。他讲的 balance 是国民党支持者会听的哦。所以他讲这话对蓝军的选民相当有吸引力。我觉得这个对我们来讲会很头痛啊。来，义山兄。对我要讲说，我们这边跟柯文哲讲可能没有用，因为他认为我们是狗，所以我要用游盈隆老师。游盈隆相对来讲对柯文哲长期来比较友善的一个人啊，他怎么评论赖清德的这句话？说当赖清德讲，当台湾总统走入白宫，这是特色的台湾赖式语言，这是台湾梦，而且不是赖清德一个人的梦，也不是民进党一党的梦，而是绝大多数台湾人的梦，就看你柯郭侯敢不敢跟进。也就是说，游盈隆老师在跟所有的柯文哲在喊话说，这个不是所谓的政党的问题，而是全台湾要不要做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你这个时候如果柯文哲跟进，说真的，民进党还会怕嘞。结果你柯文哲不止不跟进，而且还骂说我们进白宫叫做仆人。那你柯文哲怎么样？我觉得我要讲的是说，侯友宜毕竟还比柯文哲有勇气。他讲9·2共识叫中华民国宪法下的9·2共识。你问柯文哲9·2共识，你看他回答什么？他回答9·2共识，他是要去跟习近平问。他要问习近平啊，如果你要去问习近平，那我是不是可以说你是阉割台湾的主权？你自我阉割完之后，要去当习皇帝的太监呢？
是不是这个意思？所以你这样的语言不断的分裂台湾人内部的共识。我要讲的是说，这件事走入白宫不是女仆的问题，而是如何凸显全台湾人的共识，是台湾人必须所有的总统候选人跟国防安全一样，是必须要有共识，你才来选这个总统。结果你今天只为了转移你的焦点，指责说赖清德是要去应征仆人，我觉得这是非常不智的，而且我不觉得年轻人听得下去。年轻人当初会支持柯文哲的原因叫做我蓝绿都不满。但是现在等你有机会选上总统的时候，大家开始要检视你的立场，检视了语言，你不可能再游来游去说中国我也要，美国我也要，你要很确定的知道你的立场，你9·2共识要讲清楚，你服贸要讲清楚，你能源政策要讲清楚，这些所有总统必须负责的事情，柯文哲你不能再摇摆了，因为你现在是有机会当选总统的时候，大家会更严格的检视你所有的立场，要说清楚哦。来看一下哈，这我要讲一下，这件事情很严，也不是说严重啦，就是说台湾要选总统的人去。用日本的自民党的干事长，他讲错了，但他用自民党干事长的身份去否决台湾可以参加国际社会 CPTPP， 死了这条心，去描述跟美国的互动是学当外佣，当白宫外佣，是要去那边选州长，降低国格，这种论点，完全是中国共产党的利益。一个要选台湾的总统，他现在发言粗鄙，大家习以为常啊，恭维的安内玛粗鄙，形容狗，形容太监，形容外佣。然后呢，这样的粗鄙是在破坏台湾最主要的外交关系。然后他有可能选上总统。你作为台湾2300万人的一份子，不管你是年轻年长的，你光想到这一点。我坦白说，你应该害怕。4月份的柯文哲去美国取经，难道你是去学当外佣的？9月份侯友宜要去美国，甚至于之前朱立伦去美国，难道不？我认为都是为了台湾重要的外交关系在做努力。这些人都要去学当外佣的，所以台湾都不可以，都不应该，都应该封起来，只往中国走吗？柯文哲这种做法就是台湾就不应该有日本了，不应该有美国了，台湾只能往中国走吗？难怪我都觉得跟中共很友好的相关的，不管是特定媒体或者中共那一边的论点，柯文哲是越来越受欢迎。而台湾的年轻一代，国家是你们的，台湾是你们的，未来几十年来，这个国家是台湾年轻世代的，请你眼睛看清楚，这个人正用粗鄙的说法、瞎扯的论调。我坦白说，是严重伤害这国家未来。我觉得你已经忧心忡忡了哈。来看一下国民党内部到底内乱到什么时候呢？今天呢，昨天就在呛香说了要提案卡侯，绝对这改的是爱叫伊好好都说清楚，3阶段整侯，没有说要挺郭，但是一定要先换侯哈。结果呢，卡侯这名单当中有8个中常委签名联署了哈。昨天下午在放话说有4、5个中常委会加入联署，所以呢，党中央监护讯开始沟通了嘛。好，沟通的结果是什么？卡侯失败，为什么？沈智慧说，我这个底下高铁小蛋我记得哦，他根本没有来到现场。国民党的大佬坐镇在常会当中，挺郭派不断的放话，结果呢，很牛只有1个人到场哈，是怎么一回事？只有邱淑兰到场，挺侯要角前立委刘盛良哈，这个亲自坐镇督军。这个腥风血雨消弭于无形之中。沈智慧公，我赶不上就算了啦，还在坐高铁，最后也事实上没有任何提案。那么是不是事情又被压住了呢？上礼拜放话一次，这礼拜放话一次，这次是不是消弭于无形了呢？没有。中常委说，我们还要继续努力，下周再战。虽然联署没有过半哈，李乾隆这口几家讲啊哈，什么挺郭挺韩，通通都是假议题，已经决定是侯友宜了。那没有挺下去，国民党规个包包等起。我们来看 VCR， 国民党绝无可能换侯。也绝对不会卡侯。常在中常委提案卡侯前，朱主席先开口要大家死心，就连挺侯派江启臣岳父刘盛良也罕见现身作证。但挺郭派还没完，需要探讨的，你到底给党代表要不要提名啊？你民调这样，你要怎么通过？预告723全代会有的是机会，但为的是国民党未来，金溥聪一律归类为别有居心。觉得是闹到难看的这个
动机比较大，也许对郭台铭先生就还更可以造成一些机会，就是制造分化。居心叵测。边骂挺郭派，10号更亲自到党中央要求处理郑丽文替侯排除障碍。郑丽文是胡敦义秘书长提名的，他现在任期到了，他有他的想法，当然要为他的这个未来想，2次、3次就不单纯。我个人的未来前途去留，完全都不是重点。郑丽文这种分化团结的例子，我们的支持者要了解。我也不知道金溥聪为什么老是画错重点，一直垫底，低迷不振，这个是事实，还来得及的时机点。救国救台湾呐、关键最后一次，大家好好把握。郑丽文喊换侯，恐遭党纪处分，回击讲到哽咽，眼看金溥聪刀口砍向自己人，蔡正元气到岳阳开杠。现在如果是朱立伦跟金溥聪要党纪处分郑丽文的话，公开对韩国瑜的支持者宣战，有够蠢，有够笨。金溥聪喊开闸，引起党内反弹。毕竟若不是母鸡太弱，团结怎么会难？好，今天这个专访当中，金溥聪针对蛮多的疑虑是一一破解了哈。但是呢，金溥聪入阵是6月底，6月底到现在7月中了哈，看起来效果还不够。今天的民调，韩国瑜他支持度19.3%，他还是没有超过20%，所以呢，是不是金溥聪小刀生锈了？还没发酵了，还没发酵，2个礼拜没那么快，因为你要把第3名拉回来。金溥聪虽然有个前提哈，金溥聪辅选马英九没有败绩，可是金溥聪辅选非马英九的败率很高，就是立委补选。然后呢，2012年虽然打得很惆怅，可是他终于赢了，马英九连任。那个时候他是怎么打蔡英文的？蔡英文要去日本，要去美国，绝对不能让版面是蔡英文人的独占。所以用了一个很贱的招，蔡英文走到哪，金溥聪都在哪里。因为不能用马英九去抢蔡英文的版面，就用金溥聪也访美，抢蔡英文的版面。这种是阳谋。光明正大的来弄。这招跟中国很像中国也都搞这一招，有没有？蔡英文出访就找马英九，临时找马英九。你回想一下，2012年的马英的蔡英文去华府那一次，是不是假的 gay？版面是不是少很多？因为金溥聪就在美国，某一个角度来讲，金溥聪的选举是很科学的。民调、派系，你说很好没有？但是你说很差也不会，为什么？党秘书长大权在握，有资源。好，你回来看现在的状况啊，基本上现在就是整队跟收拾残局。侯友宜现在的犯错比以前少，但是现在的侯友宜能够把声势马上拉起来吗？不可能，没有这种事情。而且侯友宜对金溥聪来讲是个新产品。现在唯一侯友宜情况改变就是说，好，侯友宜不要再管事情了，你就把你的演员角色扮演好。好辛苦哦。演员对他来说很难做不管啊，他专心做好一件事情。但是这个过程当中，重点在哪里？国民党的杂音先变少。杂音少很多了啦。最喜欢讲的就是罗志强不见了，在搞那个罗志强颠屁啊呢，没有什么下架大联盟了，是不是？不是反绿大联盟，你根本看不到罗志强。轮替大联盟，我想起来了，对，政党轮替大联盟，好好去保基层就好了。你根本看不到罗志强。可是徐小新个叫高拐啊，去主持郭台铭。我们可以去看小新还能够投机取巧多少天呢？这个可以拭目以待啊。就小新投机取巧嘛。取巧心嘛，有个巧字嘛，可以看嘛。好，可是这样子是不是一定会赢？不一定。还是有回到会神仙难救吗？现在我们敢讲，因为要算到9月29，要算到9月29中秋节。但是有一件事情就是说，因为为什么你现在不好讲，就是说侯友宜的本质，作为候选人的一个总统的本质，你无法被凸显。柯文哲到处乱讲话，不负责任。赖清德呢又很保守，赖清德其实基本上是个保守的人，可是赖清德是一个很纯粹的人，台湾总统进白宫当然是一种梦想，但是这条路很容易走吗？当然很难走啊。简单讲，这条路好走的话，轮不到赖清德啦。可是侯友宜的
路是什么？不知道。另外一个更麻烦就是柯文哲，柯文哲不知道在干什么，到处乱讲话，所以你大概可以看，好，大概是这个样子。但是我们看呢，金溥聪在专访当中就一一拆弹了哈，效果如何？等一下也要来问一下这个国民党的哈，他针对深蓝没有办法支持侯友宜，认为他就是蓝皮绿骨。他说他不是李登辉2.0，民进党征召他精英入党，他没有，而且他不像李登辉，他有明确说出反对台独。郭台铭的事情，他说，他也不是第一次这样子了，哈，能够努力就努力，但是他说要跟郭董小以大义啦，哈，这再下去对郭董个人形象是没有好处的，得利的只有民进党，好。那针对郑丽文呢？他说郑丽文是吴敦义提名的哈，不分区立委任期到了，他有他的想法。是这样大的动作，一次可以说是情绪发泄哈，2次3次就不单纯了，直接点名郑丽文，考纪会要处理。郑丽文今天哽咽了，我们来听看看。我今天是为了国民党好，那我也希望国民党在这场重要的关键选战之中，能够扮演的是正向的领导的角色，而不是到最后会变成是一个被边缘化，或者是甚至于是现在已经很多人在骂说我们扯后腿。这块土地对我太好了，那我觉得我有责任，有义务。那我也不过就是说实话而已啊，我也没有，我就说我不增不减，我也少一块肉。我已经太好了，我已经国民党给我2个不分区做了，我够了，我够了，是 more than enough。好，金溥聪一出手哈，郑丽文哽咽了。没有，因为郑丽文，我觉得他会蛮紧张。蔡正元生气了。我可不可以插一句话？李正浩不是也是讲实话而已吗？而且没说错啊，事实证明没有错。我就是要讲这个。被开除。郑丽文可能在担心他会变成是4年前李正浩，可能会被开除党籍。我要这样讲哦。我觉得这几天的柯文哲跟国民党的表现哦，柯文哲很明显比侯友宜抢戏，国民党内是金溥聪比侯友宜抢戏，好像是金溥聪在选总统一样。你看到哦，金溥聪上 TVBS 专访啊，面对所有外界对侯友宜的质疑，金溥聪侃侃而谈。刚刚慧明姐用拆弹来解读吧，就是大家认为你的问题，他一个一个讲啊。可是说真的，我先讲核心问题哦，这些问题其实是侯友宜你该面对的，但现在变成是金溥聪面对了。为什么他要面对？因为现阶段你看最新的民调，其实揭露出一个事实是，金溥聪他去操盘了之后，也许时间过短，可是无论如何现阶段侯友宜跟郭台铭比起来，他还比郭台铭弱。同一份民调，今天最新这民调出来，郭台铭有24%，他比侯友宜多5%，他只有18%，他比侯友宜多5%，没有被提名的郭台铭比侯友宜多5%。再来更恐怖的事情是，这份民调我觉得有点坏啦哈，做出一个结果是什么样的状况是最强的情形，有可能赢赖清德的情形。叫做郭台铭跟柯文哲合作，怎么没有做侯友宜跟柯文哲合作？我认为这个民调的，如果不要用阴谋论讲，就是侯友宜这场选战中，在郭柯的竞合态势当中被边缘化了嘛，就是侯友宜变老三或者老四这件事情是这个民调做出来的结论嘛。所以金溥聪他现在在操盘，他能用什么方式解这个结？当然自己到第一线去拆弹这是一件事，另外的事情是。如果你没办法帮候选人好好包装或无法挖攻防，就只能回来解释民调嘛。我说真的，我们大家都这场这么多人都选举过，如果一个团队已经沦落到操盘手是解释民调，最极端是韩国瑜嘛，他是完全不理民调嘛，盖牌。金溥聪现在有这个味道哦。你看金溥聪他怎么讲？他说哦，我发现啊，这个民调原始资料带出来哦，然后70%受访者年纪比较大，20到29岁受访者30个啊，所以呢加权之后偏差比较大。当操盘手去沦落到解释单一民调它的样本的时候，这是败相嘛，你没办法解释其他东西嘛。这一步，第二步，清君侧嘛。清君侧清到后来会清君王嘛？为什么？你看哦，郑丽文为什么哽咽？金溥聪的这整个TVBS 的访问，1/3以上篇幅都在谈郑丽文呢，这在警告嘛，警告所有其他人嘛，你们再不乖啊，不分区不提名你啊，还是你以后没有路走，想想你的未来，这是警告嘛。你看徐巧芯之前讲的话就是大实话，他直接说他不单纯。对，他说他不单纯。他说讲1次就算了，你讲2次、讲3次，就不单纯。质疑他动机，这是要削减他的正当性，让蓝营觉得说郑丽文你没有代表性，你不是国民党
够格的不分区立委，你没有正当性，你背后有所图，削弱正当性之后，警告。好，最后一个讲，那他最后要来讨论跟称赞他们的候选人嘛？所以当人家问到说，你觉得侯友宜是个怎样候选人？他居然讲说他像是那个中南美洲那种左派的领袖一样。我看这个有点怪哦，因为你看范老在这，我们稍微有一点读一点，就是中南美洲他们的那种政权啊、军政府啊，左派右派之间都知道，大部分左派啊，当时是反军政府，反当时的某些。不是冠廷，你那解释太麻烦。我告诉你，全世界哪个左派革命分子家里有108间房间的？是啊，对。包租公怎么当左派？全世界的左派革命家。我是传点喝108间房子。我是菜市啊猪肉摊的爸爸车用起来的。你知道气死古巴那个谁啊？我是传点喝不？切科瓦拉吗？不是我。切科瓦拉。你讲那个讲的太。切科瓦拉没有他命好。就是所有的没有取得有些左派革命叫做无产阶级对抗资产阶级，农民兵对抗所谓的右派的白色政府。我听到金溥聪去形容侯友宜。记得哦，没假荤，没假酒，没保槟榔，是左派的革命家。等一下，你把左派革命家讲得太简单了啦。王立委员，那个没假荤，没假酒，没假槟榔，对吧？没泡做歹代志，做刑事没提钱，那不是当警察最基本的吗？那个变左派革命家，那不是应该要？难道当警察最基本的就可以当总统吗？不，我听到那个左派革命，我一定要给我一个说，要当左派可以啊，麻烦。你们在阳明山的那个租金要比别人便宜，不零啦！你的左派革命家不能收租金啦！我没有，我要抽惨好不好？你至少你的租金不要比人家贵啊！我觉得他是在对比马英九。马英九就是宫廷权贵，真正贵族来写。不是金溥聪讲这是找不到话可以讹了侯友宜。侯友宜就是草根，不是他这个他是一个好人，他讲他草根可以的。侯友宜草根，我觉得金溥聪讲这句话，可是他不是左派，对侯友宜没有加分，因为这几年的确中南美洲很多的政权都是被左派这个政治人物拿去，他们的前提就是怎么样反美。而且民生凋敝，贪腐什么横行，贪腐，然后他最常骂民进党，然后这个革命运动啊，一大堆政权不稳，其实都是负面的。所以我一直讲说，金溥聪是哪壶不开提哪壶，怎么会说他是什么中南美洲的什么左派的革命家？我搞不懂。他还限定中南美洲。对啊，对不对？你怎么找一个不是一个好像是一个学习的榜样嘛？而且是大家觉得啊，一想到这个就觉得这个政局不稳啊，小刀生锈了，破伤风了。对。但是昨天这个专访啊，很怪，事先没有任何的迹象，就忽然就是赵少康就专访了。所以我认为这个出手是比较急。为什么急？就是今天的中常会，他就是要出来杀鸡儆猴。谁是鸡？郑丽文是鸡嘛？去警告那些要支持挺郭派的这些中常委，你们不要乱搞哦。莫怪打几个人出席。对啊，只要你看今天只有邱素兰公挺郭派的中常委都不出席，现场媒体记者还比中常委还多。沈智慧说：“我还在高铁上，来不及就算了。”大家都怕被这个金小刀的刀子给，他说刀子它生锈会破伤风啊。破伤风怎么办？哦，你这么一说，对不对？不是，我可能要截肢我觉得最好笑的是沈智慧，开中常会还会。沈智慧老江湖嘛，一定知道会有什么事。所以邱素兰是在台南的，让台南的比你台中的较近。他那个时候我在高铁上是指在台北站到南港站之间。所以你看，我觉得邱素兰是他公。所以你看这些没有搞清楚状况。这次是挺郭派溃不成军哦。我觉得今天晚上在台东的这个议长的这个联谊会，本来我觉得郭台铭信心满满，因为大部分的议长都挺他。包含你看是什么这个周点润啊，屏东的也挺他嘛，然后那个南投的也是一样，何胜峰也挺他，感觉他去那场，大家会说郭总统都算，可是我觉得今天风向变了，因为中常会，我觉得金小刀出手之后，今天侯友宜也受邀，侯友宜应该是那个新北市的议长蒋根煌邀的啦，因为这个联谊会的会长是蒋根煌嘛，蒋根煌做面子给侯友宜，但是今天侯友宜去一定觉得我稳了，因为这一场这个本来要在今天中常会要闹起来的革命的运动，今天已经被剿灭了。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个台东的这个会场，我们可以看到，应该是看到，就是说侯友宜会有更有自信、
而且郭台铭这次出师不利。不过我有点疑惑，现在代表中国国民党要征召来选总统人，到底是侯友宜还是金溥聪啊？金溥聪接受专访，对，听说还在接受专访，因为后面还有专访，你应该安排主帅，主帅要直球对决嘛，你也要被这个三军统帅呢。你要被这个三军统帅，你别在旁边还有带翻译嘛。好啦，魔力金小刀，你可以陪他去接受专访嘛。如果访问到侯友宜又讲说，你可以当场喊咔，然后呢，把那个演讲稿给他看，说，根据演讲稿，我们应该这样讲嘛，对不对？不要漏了，对，不然你可以剪掉啊，可不可以跟主持人说，刚刚那段剪掉啊，或者重新来嘛？怎么会变成倒因为果，然后变成旁边的这个执行长好像是他在选总统啊？怎么变成这样？还有，我最近看到一个新闻，正派的老师，我最近看到一个新闻，吓一大跳。哪一些？说侯友宜他的胜选，如果有2个人，现在找到2个人出面支持他了，他的胜率会增加10倍。你要跟他单单看标题，你也惊死啊，你知道吗？可是从今天的民调看哦，各位不要小看哦，金小刀来了，他确实有效应哦。本来15%，人今嘛18%呢，增加3%呢，你知道吗？你不要小看人家，虽然鹅了吗？现在我们对啊，至少增加3%嘛，人家不是15%嘛。郭台铭很诡异耶，郭台铭也没有说参选，你下面哪几都没有走啊，24%。但是我告诉各位，不管你从哪一个民调细卡都、散卡都，你都可以看到一个现象：郭台铭这样出来了以后呢，确实我不客气说。确实还是能从绿的这边拉了大概快要2、3%的人过去，确实影响到柯文哲是6%到10%，也可以从国民党这边在侯友宜这边一根就救啊，还可以再拉个2、3%过来，所以一路阿比从公被算掉吧哈，他就已经比这个侯友宜赢嘛。我觉得国民党本来想要逼郭台铭在这个全代会之前赶快就表态说要选，那他们拿到借口以后，你看之前国民党不是分2派吗？一派扮白脸说郭台铭是我们要赢不可或缺的一个重要人物，另外一派却在那边放出来说，你看，郭台铭那时候自己说要当那个不分区立委啊，要可以当那个立法院院长，故意把他气得要死嘛。他现在是要逼那么郭台铭啊赶快表态，那我相信现在郭台铭里面。主战派的坚持要到23号以后再发难。那么至于今天，我觉得这个郭台铭这个中常会发难，那个中常会就不要指望了，要指望这些中常委啊，郭台铭立了算了。明明开会时间已经固定吼，他明明是这个挺郭派大将，换侯派先锋，沈智慧说我个叠高铁上。我们来看一下哈，下礼拜还会再卷土重来，有机会吗？还有侯友宜是不是慢慢的踩稳他的脚步了哈？这个人是台东县议员张宏宗，他曾经担任过议会的2届副议长，他曾经是国民党的台东县党部主委，2020年退党了哈。这一回他选择站在了侯友宜的这一边。那另一方面呢，这个国民党有5大造势活动要力挺侯友宜，以前能讲不可能换啦哈，更换国民党哦，国民党的规个包等去，但是。刘盛良，他是不是有一个中华民国公教军警消联合总会？讲什么话呢？如果军公教团体帮助国民党重返执政，要返还年金，必须赢得2024大选，要想办法恢复年金，返还年金。这是国民党的立场吗？明显。你刚刚讲到军公教这一个，刚好明天他们早上有一个。造势的会员大会了，刚好一个造势的活动，侯友宜亲自会去了，因为这个原本是蓝军比较铁的那一块嘛，这个去我觉得会有凝聚的效果。可是对于相关的政策，我觉得现在互动还是在把杆讲了。现在侯友宜，我觉得对侯友宜，当然民调落到第3，我们自己有很多该检讨了、该做的了，就说很多。可是现在侯友宜只要出现侯友宜的新闻，不是说要去访美，或者说跟美国关系怎么样，或者说两岸关系怎么样。每次遇到侯友宜新闻拢是安尼啦，你什么时候要见郭台铭，什么时候要见韩国瑜啊？就是他的最大问题就这样啊！现在老讲，我也同意，民进党要不出手的民党传名要传好，民党不是这个假枪的啦，民党绝对是跟狼一样的，很会打仗的啦。我认为民党根本还没出手啦。那侯友宜现在民调弱，是因为自己内部问题嘛所以我觉得是这样子啦，就是说金溥聪接操盘手之后，老讲。金溥聪也不是吃素的嘛，所以我过去他跑当主席的时候，他是那个我跑他的所以你知道金溥聪跟地方派系互动就好的呢。干么？伊人刚接的时候一来到人啉烧酒吃饼，
用跟得来呢，他是这样子的。那他开始在一圈一圈在巩固嘛，他下礼拜也要去见那个张荣卫啊，所以这个除了空战议题之外，地方派系他也开始在互动啦。他就过来讲多啊，范老师有讲嘛，啊，你他妈选举是啊，金溥聪出来选，不是安尼，国民党是安尼嘛。像侯友宜他也在内部在做整合，他也在练功嘛。你讲你专马敢有排，还是有排啊？全代会之后也排好几个啊，包括其中我也一场啊。所以你讲，那个专马也是1小时那你在做功课。所以第一个内部开始整理。你说不是只有执行长接受访问而已啦，侯友宜也拍好几场啦。我就想要看。你可不可以先问他一题？他当选之后要返还年金吗？我就他要提出一套论述啦。这个年金改革永远都有需要碰，不论是现在3卡都、4卡都，4个人都要给答案嘛。侯友宜要给答案，赖清德也要给答案。所以你现在觉得说全部的整个体系都要讨论了，你们不能跟人家军公教团体讲说要先帮助我们就会返还年金，拜托那年金钱那么多。现在在把感情啦。对，至于说年改政策、年金政策，那个需要提啦。那最后我就说是这样子啦，在全代会之前我觉得是在做内部整合啦。那中常委这一些，我喜欢的啦，我就说这些人当然有他的想法，就说。现在最新的民调刚刚都有讲嘛，就说冠有讲嘛，那最新的民调就说侯友宜现在落到第3，可是他还是一个最麻烦是蓝军表态率只有60%多，所以照起来就甩啊，这规定要扣得来啦。那很多人认为说现在要换侯啊，现在要挺韩，这些人我干嘛攻击你就说全代会5月中提名前，你可以再讲，现在再讲的话。没必要啦，所以换侯是不可能的啦。不可能啦。郭台铭为什么会拿到24%啊？郭台铭拿到24%，黄光芹先天就在说明年1月13号选票上一定有他的名字，一定有郭台铭的名字。我跟你讲啦，郭台铭一直在拜会嘛，他除了去高雄之外，除了见我们提名人之外，连没有提名的，包括林提纲有提到嘛，那个谁啊，高雄市议员黄少廷，他也去见啊。他也敢跟少廷讲说他一定会参选到底这些话，可是他的记录是这样，他上次也是这么讲，他有参选到底吗？对国民党此刻来讲，我觉得节奏还是他上次没有这样的节奏，对吧？对国民党来讲，目前退党了。他这一次我看起来是真的完整了。在要动啦，我们的主战场还是主要的，还是8分，还是要打赖清德啦。那至于说我们目前还是维持尊郭啦。可是如果郭最后他还是决定要参选到底，那我们也要做最坏的打算呐。那党内有一些人在挺，那譬如说有人在挺郭，有人在挺韩，那有一些人到底谁在运作挺郭的？除了地方派系之外，你说国民党都没有棍棒跟胡萝卜吗？国民党也要开始紧缩起来啊。所以包括我听到的是这样子，我不知道真的有没有开啦。我这1、2天有听到说国民党第一个要回应社会期待嘛，性平委员会 Me Too 那个要处理啊。所以有些人是提到性平委员会来处理啊。你们睡醒啦，你们终于睡醒了，还是得回应社会期待。就是讲会加分呢，不会扣分呢，你得看把螺丝设起来嘛，别个继续扣分啊。会加分呢，你要创造能加分的一个地方。所以陈雪生，你们要开除党？我听说应该是今天有开了，可是最后送出名单，我今天弄呀，我没应该不会开除党籍啦。国民党不可能开除党籍啦，都不开除党籍，那在干嘛？至少是一个动作嘛。要取消提名吗？取消提名？没有，那你们什么动作？记一次警告。快讯。没有，你不能先写进剧本公开说，拜托这样是讲啊，说主席。所以记一次警告，口头警告一支，几百5个再说。看程度是怎么样？信杀5个之后再处理。你也是要走调查，不能说我好像判刑，我写这死刑，这个无期徒刑啊，高有用。那个信评会又不是在开那叫橡皮图章，也是开完要决定嘛。瑞德。所以说，郭台铭参选意愿人强烈，黄光芹转述说明年1月13号选票上一定有他的名字，看起来真的是大势已定的话，柯文哲要紧张了，对不对？还是最后真的会郭柯合？不会，我觉得已经到这样的一个阶段，对不对？已经不可能合了哦。那么事实上，郭台铭在去年的时候跟今年过年前，柯文哲2度想要见郭台铭呢，事实上都被郭台铭拒绝，用包括出国啦很多的理由拒绝。可能到后来呢，变成郭台铭，你看啊，郭台铭要去见你的时候，郭台铭要找你的时候，奇怪都见得到。别人要见他的时候，他不想见的时候，你就见不到哦。那么这也是解释为什么今天晚上这个在台东的正副议长那个相关的参叙非常的重要啊。因为郭台铭本来都不愿意，自从那个5月17号都不愿意见这个侯友宜，今天突然间愿意见，而且见得到嘛。
如果根据我所知道的话，现场很多人事实上心里面跟骨子里其实是力挺郭台铭的哦。那除此之外呢，那么郭台铭到底会不会出来？会不会出来？我跟你讲，因为为什么柯文哲会比较介意？因为很简单，从民调是一个趋势跟一个参考。民调只要郭台铭出来的话，他拉走最多的人就是柯文哲。其实也不能这样讲，这样讲是不公平的。柯文哲其实有做什么吗？没有，就讲一些很奇怪的话这样而已嘛，骂人家是狗，骂人家是太监啊，就讲一些奇奇怪怪的话呢，前文不对后语，然后自相矛盾、自打嘴巴的话。可问题就在这个地方，他所增加，他本来都是20出头啊，18到22左右，突然间的庆管啊，起码动不动就28、30，其实这些都是虚的。为什么呢？一增加出来，这样民调哪里来？其实是从韩粉跟这些所谓的郭粉来，所以一旦那么郭台铭要出来的，有可能参战，民调就回来。你可以发现他民调就回来，拉浅绿的，拉这个深蓝的，然后呢还有部分中间选民，我们不客气说，在这里也要必须提醒一下赖清德跟民进党哦。我跟你讲，那3%不要小看他拉赖清德那3%哦，浅绿的部分还有一些中间选民对郭台铭有无谓的幻想，我必须这样讲，无谓的幻想就是什么意思？50年前鸿海甲5个员工俩，50年了有2000对赢嘞。如果他来当总统会不会好一点？我说的无谓幻想是指这个2-3%，其实比起上一次已经差很多了。上一次高达2-3成啊，你知道吗？上一次高达2-3成的年轻人跟这个中间选民啊，对他的那种幻想更大。哦，所以呢，也是要小心啦。那至于你说郭台铭养不养，我告诉你，我不敢像黄光芹一样说，明年的总统大选上面一定有郭台铭，但是我可以说至少有90%的机会，90%的机会。什么时候？当侯友宜上个礼拜6回到嘉义去的时候，你在那嘉义关区那个车队，那个贴的为台为民。哦，为台为民挺家己人，叫伊好好做代志。对，其实就是叫侯友宜回到新北市去好好做代志。为台为民当然是郭台铭啊。那个车队是好多车队，然后呢不断在那边绕来绕去，反正他绕的地方都有个共同特征，就是侯友宜会出现在这个地方。所以在大饭店外面，在这个铺子配电工，刚才要谁半点钟啊，而且有专门人负责摄影，然后专门人在网络上面呢把这些东西全部散播出去，那是有计划的。也就是说，事实上呢，那么挺郭台铭跟郭台铭要出来的这个相关的这个动作呢，东风吹战鼓擂，现在世界谁怕谁了？不过，如果国民党继续去刺激郭台铭，我干嘛？郭台铭现在还有一点在那边犹豫不决，你知道吗？你觉得有？还有一层还要在那边犹豫不决。我觉得好像看到曙光了。你看哦，我们收到的最新讯息哈，正副议长参叙座位曝光，侯友宜、郭台铭都坐在主桌上。不过中间隔4个人，因为今天本来有来宾说，因为有人开玩笑啊，因为有人开玩笑说侯友宜这次要去拉，必须要走到那边去拉。隔4个人就是义善到，对啊，在这边来啊，1、2、3。侯友宜有诚意的话，就不需要拉椅子了，不要友谊嘛。椅子拉不到啊，他就直接到那边去跟他握手嘛。好，中间隔的人名单出来喽。中间隔着台东县长饶庆铃、台东议长吴秀华、新北议长蒋根煌、前议长吴俊立这4个。请问一下，蒋根煌支持侯友宜，吴俊立呢？除了蒋根煌之外，其他这几位是力挺侯友宜的吗？我觉得跟侯友宜有交情。饶庆铃也会支持侯友宜，应该是侯友宜这边的。饶庆铃说，因为他妹妹也在那边嘛。对。啊，吴俊立我觉得不一定，对，一半一半。一半一半。他跟郭的交情不错哦。我直接讲，吴俊立为什么一半一半呢？因为吴俊立大概看金老师会怪怪的。我当时处理过他太太那时候好像出国当县长，应该有灯啊。可是，然后我们就发现说，哇，他太太当了县长，是不是一直在出国？吴俊立的妹妹立委，他的妹妹现在是议长，下一次可能换他要选县长。吴秀华是吴俊立的妹妹，他下一次可能要选县长哦。哦，你总不能跟党中央闹翻吧？不过这是一个开始啦。不过我觉得还好是哦。谁知道明年的1月13号以后，中国国民党党主席还是朱立伦呢？如果侯爷败了，主席不用辞职吗？侯进办今天发声明驳斥了哈，金老师蛮爱发声明的哈。针对这个周刊写到什么侯营内斗谁搞鬼抓到了，说金溥聪不满，点名于嘉哲等内容但是近办的说明说，这个报道跟事实严重不符合啦，这是有心人士放的不实消息，没有抓到谁或搞鬼。但是我们昨天有讨论到说，近办本来说要联络韩国瑜，要透过
最强菜贩林嘉欣，绕这一大圈，大家觉得是蛮有趣的哈。这个跟韩国瑜的距离这么远，放在一起发生挪椅事件。这一会儿呢，台东跟郭台铭见面了。之前郭台铭觉得自己可以当总统的时候呢，是躲在慈惠宫里面等侯友宜到场，一个箭步跟他十指紧扣哈。这一会儿呢，两个看起来都很想要选总统，谁也不让谁，谁都要团结在我之下的时候呢，中间隔了4个位置。但是呢，广州我们来讨论呢，我们来讨论曹兴诚，蛮有意思的。哎，曹兴诚之前是说要捐30亿帮助台湾，是不是？是30亿对不对？30亿，30亿。他说他如果讲了1亿，人家不会报道，是不是？他是要捐30亿的。他今天劝郭台铭了哈，做大事不用做大官。我们稍后讨论，马上回来。欢迎回到新闻现场哈，这个716马上要这个大游行了嘛？曹兴诚针对这个呢，这个脸书发文了。他首先说呢，不用哗众取宠，指的是黄国昌。针对郭台铭开始在点民进党哈，他说其实做大事是不用做大官的哈。他说呢，很多事情可以做好，不必去做总统那个位置。他说民主社会要有公民意识，国家是我们大家的，所以国家遇到问题的时候，大家爱各尽其在自己的位置上去努力。如果大家发挥起来，就可以带动国家进步。这是我希望灌输郭台铭的观念，不是一定要去拿权位的啊。因为他之前不是大手笔说我要捐多少亿，很多人怀疑说曹兴诚你是不是想选总统？曹兴诚你这个新加坡人，那边讲什么黑熊学院要把台湾带入战争吗？一公本哈，已经要回来中国啊哈。他就说呢，如果每个人争取总统职位，应该要先问自己说选上怎么办啦？选上要做什么啦？搞不清楚的话呢，就不要出来捣蛋。所以这个老曹是劝老郭这个想清楚。那么当然，曹兴诚当初离开台湾，心中有一个痛，就是他觉得司法对他不公平嘛。所以呢，他针对司法改革他认为牛步化是心血管阻塞，也希望呢提出改革方向。一样的逻辑，他没有要选总统他希望透过不同的方式来努力啦所以我想请问一下这个易善兄整个局面这样子，这个老曹也来劝老郭不要选总统，金溥聪也说他一定务必要让郭台铭知道，选下去就是赖清德得利。在这样氛围之下，他会继续走下去吗？曹董讲反话吧，他可能越讲，可能郭董的参选决心就越强啊。因为之前他发过一个公开信说，因为那时候郭台铭在初选嘛，所以竞争国民党的初选，那个当然也被国民党骗去初选，国民党也没有初选嘛，但他有讲说，那个只要我当选对岸军机就不会绕台嘛，所以他发了一个公开信说，你旁边都是蠢人。事实上郭董也有听进去了，他现在把他团队都换掉。其实郭台铭最近的一些政策是很多执政当局值得听的都是值得去参考，而且他写的非常的深入，包含那个教育政策所谓的2+2，所谓的让大学生2年可以跟业界来做结合，这个是一个好的一个政策方向。所以我猜郭董最近的旁边的团队，包含他的发言体系、新闻体系，我觉得有换了一大批人，跟他初选完全不一样，所以他的参选决心是越来越强。但是曹董讲这一番话，我觉得郭董的那个参选决心就会更强，尤其今天这一场如果不参选，他去干嘛啦？他一定是等，如果我不参选，我一定等侯友宜来找我，我怎么可能去找侯友宜？这一场原本是侯友宜要去的但是郭董昨天临时说我也要去，他要去干嘛？我觉得他要跟侯友宜比较，谁比较有总统格啦？因为侯友宜就望事不是人君嘛。什么叫望事不是人君？王金平讲的4个标准：头要低，腰要弯，脚要勤，嘴要甜嘛。你看，如果郭台铭跟侯友宜如果2个人站在旁边，今天一定会会面嘛。你会面的时候，你就看到谁一定头低。郭台铭长那么高，一定是他头低嘛，所以他一定是头低低的，而且他弯会腰嘛。那侯友宜一定是抬头挺胸才能见到郭董所以另外一个叫做脚要勤嘛。现场的所有的这些地方派系各议长跟谁的互动会比较好？一定是跟郭台铭的互动会比较热切嘛。我不觉得这些议长会表态，但是这个表现的形式，我敬酒的时候，我喝酒的时候，我寒暄的时候，这个一定郭台铭胜过侯友宜，胜太多了嘛。嘴巴要甜，我说这个就是所谓郭台铭最厉害的地方。
他可以道歉的时候90度弯腰。现在你侯友宜连韩国瑜你道歉都道歉心不甘情不愿的，然后你可以像郭台铭这样子。嘴巴甜到说让大哥先选个4年吧，你不可能吧？但是郭董可能跟侯友宜讲这句话哦，那你觉得郭董跟侯友宜讲这句话的时候，侯友宜要怎么应？应不出来嘛。所以这个整个的场最后会变成是郭台铭的主场。那侯友宜我要肯定一点，他的手很快拉椅子了，他的手很快，但是现在隔了4个位置啊，他也没办法拉椅子了。所以现在这一场的晚上的这场，现在正在进行的会面，我觉得对郭台铭那个声势。整个会燥起来啊！而且这个声势燥起来的情况下，不只是这个，我觉得连716他都在吃柯文哲豆腐嘛。你看整个议题已经被郭董带着走了，不管是所谓的都更的问题，或者是所谓的受刑人要关到饱、关到死，这个议题都被郭董带着走嘛。其实他蛮有议题带动力的。对他带动这个议题之后啊，结果下面的人是谁？其实大部分都是柯粉嘛，因为柯粉说跟黄国昌的流量或者是馆长的流量是一致的嘛，所以动员出来的人都是柯粉的情况下，结果议题是郭董在带，那我当然吃掉柯文哲的所谓年轻选票这一块嘛。我觉得郭台铭在处理议题是不错，但是他的两岸金门和平会谈没有办法让人家接受了。我们先来往下走这个地方哈，联合报。最近拿到这个南海工作会议记录，然后写了一篇报道。这个南海工作会议记录里面呢，有时间哈，这个会议的日期是111年的6月23号。会议的主席写的是苏院长曾昌。那因为我们没有开过行政院会议哈，所以这个等一下是不是请冠廷来看一下？这一般这是不是台湾政府的格局？那么联合报拿到这份讯息之后呢？连做了2天新闻，这当中写蛮多的哈，就是一些内容。那比较被联合国拿出来大做的是这个部分：依美方要求，我国研发生物战剂能力，规划设置新建生物安全第4等级实验室 P4。本部已完成规划，美方将派员协助审查规划案，针对不足或需要改进的地方提出意见，本部将广续执行管制办理。除了 P4 实验室之外，还有发展无人机是美方之要求。总统非常重视本案，请国防部务必依进度管制执行，提升我国防能力。这个新闻出来之后，包括总统府，包括前行政院长苏贞昌，因为他点名苏贞昌开的会，甚至连包括美国方面都说这是一个假新闻。这假新闻、假讯息从何而来？我们来看 VCR。7月10号，联合报生物战多次被国防部驳斥。7月12号又加码，秀出4张南海工作会议记录，宣称是去年6月中前行政院长苏贞昌主持会议，只不过这文件被打脸。行政院没有开过这样的会议，这个是完全捏造的。里面有提到本党行政院的会议不会有这样的字眼。标题不对，格式不对，用字遣词也不对，连用3个不对，怒呛报道引用文件有问题。仔细看内容，光是公文格式就有很大出入。这是行政院的会议记录呢，它除了标题之外呢，包括它的时间、开会地点跟主席还有出席的单位呢，都是标示的一清二楚。但是呢，根据联合报所出示的所谓南海工作会议的会议记录的里面呢，除了日期之外呢，其他的苏院长主持之外呢，剩下的部分跟格式跟原本行政院会议记录的部分呢，其实是完全不同。在仔细研究内文，在主席致辞点出近期对本党执政形象，年底选举对本党可视为明年总统大选前哨战。本党这个用词不会出现在公务会议。另外一张内容记录，国防部报告坦克撞毁，坦克这用词被说是对岸用语，再加上跟各军总部制定管制措施，招批问题真的很大。因为台湾打从2006年已经改成陆海空军司令部，没有各军总部。因为中华民国的国策就是不生产这种大规模毁灭武器，生物跟化学战机都不会去生产。联合报连日来无端的指控已经损及我国国民与国家的利益，请联合报即刻面对错误，更正这项不实报道。也就是整份文件被批漏洞百出，国防部更多次公开澄清，绝对没有发展生物战机，让台湾生物战传言不攻自破。哪一个国家的会议会写本党？好，党是谁的喉舌？什么？老是讲党，中国会了，对不对？行政院暗指会议记录来自中国，哈，
文件使用本党这个字眼，跟台湾没有在用的哈，明显类似中国党政一体的思维，造假的情形可见一斑。那么今天《自由时报》在写，北京以假讯息影响台湾大选，专家说美国会私下驻台应对。好，这个刚刚有给大家看到会议记录了嘛？所以说其实联合报是有所本，他拿到了这份讯息，然后就开始去处理。慧敏姐是这样哦，我认为释放这个讯息的人或单位其心可诛，真的其心可诛。为什么？这件事背后讲的什么？我先讲这一件事情，联合报报道的内容。这件事背后内容就是讲说，中华民国政府在美国的施压底下，我们现在开了一场会，这场会是苏贞昌院长主持的，要去发展生物战剂、生化武器。所以从你前面还可以说，选台湾总统就是做白宫的外佣。对，这个是一致的嘛。这个事情就是好美国给我们是压力嘛。那这件事情为什么严重？因为全世界都已经有禁止生物武器的公约嘛。这件事情背后夹带的就是，你看吧，美国把台湾逼向兵凶战危的体现，连台湾这个宝岛都要变成是美国的生化工厂、生物武器工厂，这是它背后的目的嘛？放这个讯息的是这个目的。那这件事情为什么被批漏洞百出？我可以叫大家再看一次这个会议记录哦，因为行政院会是每个礼拜4召开，那这一天呢是111年6月23号。首先讲，苏贞昌院长已经明确的澄清了，这一天对他有开会，但他开的是行政院的院会，而他当行政院长以来，没有任何一场会议叫做南海工作会议，所以光是会议名称就不对，就是你去找苏贞昌院长有主持过叫南海工作会议，就是苏贞昌院长说谎，没有嘛？他就讲他没有开过这样会议，所以他没有主持过这样会。再来，因为行政院会6都的市长会去列席，那以前我也陪过市长嘉龙市长去开过，他们的会议记录啊，除了刚刚我们的新闻看到的，就是前面会写时间啊、地点啊、格式以外，会议记录绝对不会像他这样想。这个你内容都不用看，只要看第一行就知道这是假的。主席致辞，各位同仁大家好，因疫情确诊率暴增，民意对本党及高层民调影响甚巨。天哪，你什么时候看过行政院院长主持的会议？本党民调高层民调影响甚巨。再来，最后我们再看第1页的最后一段，导播我们看下面这里，影响本党名誉甚巨，这都不是一个行政院长会主持的会议会用的字眼。我说真的，刚才慧敏姐说这个是哪个国家的？我说那我想来想去，有哪个国家会党政一体？他那个可能行政首长主持会议底下就是他们的党职的干部，然后会讲本党，只有中国共产党嘛。所以这个所谓的会议记录有可能产出的来源其实就是对岸嘛。常理推断嘛，这样会不会教他们更进化？以后就不会用本党这2个字了。没有，他们有一些用词可能改不掉了哈。说这你要释放假消息，你也要更进步，因为假消息不会终止。那第二个我要讲这件事情影响多大？你会搞到让美国的国务院出来明确驳斥，说这个报道无事实根据，因为这对于美国来讲也是很严正的一个胡乱的指控嘛，所以他们当然是严正的澄清。所以简单来讲，就是没这件事啦我觉得这件事情总统府也对外讲得非常清楚了我觉得有相关的报道、相关的状况，就要赶快的澄清，不要让这样的谣言再继续的传下去。来，我觉得第一个这件事情其实一点都不难去了解。我觉得联合报你应该有很专业的相关的这个记者。第一个 P4 实验室全世界大概只有50个，台湾有1座，在我们新北市三峡，没有门牌，周围都是站满宪兵。所以它是属于国防医学院的预防医学研究所，所以我们台湾这个是属于总统的职权嘛，因为总统在管的是3军统帅嘛，不是行政院长嘛，行政院长怎么可能会去直接去主导这个国防事务？就这个从逻辑上来讲就不通。我不认为联合报不知道这件事情。再来你说南海工作，南海也是跟国防安全有关嘛，这也不是这个行政院长是负责内政的部分嘛，所以我觉得整个来讲。真的不用头脑想，用膝盖想都知道，这个跟苏贞昌无关。那我觉得就有可能就是什么，故意要制造这个新闻，然后变成就是说台湾，你看要发展生化战，台湾要成为美国的棋子，完全是在玩这一套。而且这个新闻国内的新闻产出之后，中国马上引用。对，中国引用嘛，变成出口转内销，所以我真的觉得说，
台湾为什么这个媒体，其实你要查证，你从整个的台湾的这个总统跟行政院长的分工就很清楚，它的逻辑是不通的。可是为什么他硬要炒，而且写了那么多篇，然后现在反而被中国来引用？就像柯文哲说啊，他说这日本的这个跟他日本的那个所谓的这个干事长跟他讲说，台湾绝不可能参加 CPTPP， 死了这条心，死了这条心，谁最不希望台湾参加？也是中国啊。台湾总统走进白宫是要当白宫的外佣吗？对，所以说我真的觉得就是说，这从柯文哲在跟谁或者这些特殊媒体啊，我觉得他们的出发点、他们的动机，就是要撼动台湾跟美国的关系。我觉得赖清德才讲嘛，他说台湾这个以美论，他觉得是很糟糕的。所以我觉得真的在这个时候见缝插针、欲动灌水，他们到底出发点在什么地方，真的让大家相当的怀疑背后的动机跟目的。来。那我最后要讲的是说，内容农场很重要，就是说，中国这些假消息其实会透过很多的内容农场，这些内容农场就是台湾的网红跟政治人物们会把这些讯息不断的扩大，而且下面会有很多小粉红。